新的台风资料。那可以看到呢，在下午3点的这一个警报资料呢，可以看到这一个台风中心就已经是在这一个台东的非常靠近的这个地方。根据气象局的资料，在3点40它已经在成功南边的这个东河来登陆了。预计呢，它这个未来的路径呢，主要还是偏向这个西这个方向。那在明天的下午呢，它就已经走到海峡的中部这一带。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一个暴风圈呢，还有一部分稍微卡到这一个台湾的陆地也就是说其实它对台湾威胁最大的就是在今天下午。那晚上到明天呢，还是要特别的注意因为进来以后台风会减弱，但是这个风雨呢还正在发生。那不过到了明天的白天以后这个整个台风减弱，而且正在慢慢的脱离这个本岛所以在明天下午之后呢可能本岛会先脱离这个暴风圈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还有金门所以这一个时间呢可能会拖得比较晚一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浅示预测图就可以了解了这一个台风呢就是在明天晚上以后就慢慢的靠近福建了但是呢可以看到后面的移动速不是很快，再加上这个圈圈很大，就代表台风在这里呢就是开始有一点变化。不过台风在那里变化对台湾的影响已经没什么改变了就是台湾最主要的影响就是从现在开始到明天的清晨这一段时间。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卫星云图的状态，可以看到在台风还没有进到陆地之前呢这个台风眼还蛮清晰的。可是可以看到它只要有一部分的环流在台湾的上空，这个眼呢就消失掉了表示受到地形的破坏呢台风很快的就会减弱掉了。那我们从这个雷达回波呢也可以看得更清楚就是说这一个台风眼呢原来非常的清晰可以看到它慢慢的接近陆地的时候，这个眼呢就逐渐的模糊掉了。也就是说在这一段时间呢下午3点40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已经进去一半了这个就是等于是台风登陆的一个定义。那也可以看到这一个圈圈呢台风眼呢眼墙非常的强。其实呢它里面有很多雷雨所以气象局也发布了大雷雨特报，就是针对台风中心附近登陆的这些地点发布了大雷雨特报，又有强风所以可以说是破坏性的强风就也在台风眼墙附近所以在这一带呢，就是台东到花莲的南端这一带的民众呢，在下午要特别注意这种强风以及豪雨的这个状态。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实测的这个天气呢就可以看到主要的雨就是跟预料的一样就是今天的最大量的降雨就是在东半部。那西半部因为有地形的屏障所以真正的风雨还没有开始。那我们可以看到实际的雨量呢大约在花莲玉里这一带呢，它已经有370毫米的雨量，宜兰也是都是超过300毫米的雨量。台中的和平呢也有291这是因为它其实是在中央山脉非常靠近零线的地方，这是东部的雨下到这一个位置，所以它也有这么多的雨量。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平地的东半部西半部的平地，其实还没有什么雨。那风的话就更特殊了今天观测到16级的这个强阵风，这已经是这一个台风的最强的风力了。发生的地点有绿岛，另外就是在成功的这一个都历这一个站呢也量到16级了。那成功站本身是15级另外呢南投的仁爱还有长滨仁爱也是这个地理环境也是比较偏东边所以它也是有14级的这种强风。那我们来看一下未来呢这个降雨的情形呢主要就是今天晚上的雨就是虽然雨强没有中心强度那么强，不过这个东半部的雨还会持续。那明天呢这一个从今天的这一个晚上8点开始，可以看到这个东边的雨有稍微减小一点，不过还是很明显，南边的雨会增加了。到了明天的这一个白天呢就可以看到东半部还是有雨，但是雨的强度已经开始很明显的走下坡了。那南部也有一些雨不过跟这个今天
的这一个半夜的雨来比的话，也是减小了一点啊。这是这个有关雨的情形。不过整个气象局预估最大的降雨会达到800到900在山区啊，所以这样的雨呢就是要特别的注意山区的坍方、落石跟土石流。那平地的雨，气象局预估的也不少，所以还是要注意淹水的这个状态。另外就是还是碰到大潮所以西南部呢这边特别低的地方呢也是很容易淹水的。那至于风力的这一个预报呢这一个大致上这一个比较强的风呢就是现在这一段时间。不过晚上呢，有很多地方的风呢，还是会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第一个就是在花莲以南的部分，另外就是在云林以南的部分都可能还会达到这样子的一个状态。不过明天白天以后依序的风力就会逐渐的减小的不过还是属于台风警报的阶段所以还是要特别的警戒。真正的这个整个要脱离台风的影响呢以本岛来讲，可能要到明天下午。那可是关于澎湖跟这个金门的话，时间还要再晚一些。以上是最新的资讯。